哈，姐妹们，我今天上班的时候就特别想吃火鸡面，然后我下班果断煮了一个，然后今天还搭了一个新嘉宾，这个是如意三宝他们家的扇子骨，这个我之前吃过，很嫩。好烫。今天这个面我煮的黏黏糊糊的。一口肉配上一口面，好爽。我超喜欢喝他们家这个草莓系列，然后加一份米麻薯，好好喝。这个在锅里煎5分钟就好了，贼快。好好吃。没错，我还偷偷加了份牛肉。我今天看了一个选项，说你愿意和你爱的人在便利店吃3角饭团，还是自己一个人独自享受美食？当然是要独自享受了。来一块大的。这个就很适合懒人，对我这种不爱做饭也不怎么会做饭的人来说，真的是福音。它是用蔬菜汁腌的，一点都不腥。